屏东潮州戏曲的文化底子是真深，包括棉花园的歌戏、明兴阁的布袋戏，拢是伫咧潮州创立的。即马美国的团队嘛专工来拜访甲交流，希望互国际会当看到咱台湾传统戏曲的水。为美国来的咖喱戏团队做伙让台湾的布袋戏红仔，感觉趣味佮新奇。美国西北咖喱中心的馆长去年和婚林馆合作办展览，苏东市和明兴阁掌中剧团结缘。今年因就专工带团来到屏东潮州，和明兴阁交流台湾的布袋戏。他们来到云林参加国际游戏节，那他们透过云林馆长的那个牵引，那来到潮州，那跟明兴阁有这一个交流会。那当然我们也是很希望，就是说透过这样子的交流，把我们的在地的布袋戏可以推广到国际。美国西北咖喱中心自行保存全世界各种咖喱戏艺术，收藏几若千件珍贵的戏红仔。这回因组团来潮州，明兴阁第2代团长苏俊营嘛亲身登本顶，教因举红仔的脚步手路。美国西北咖喱中心的馆长嘛现场到翻译交流。他们很厉害，那个全部都会自己做，他们会做服装，他们会表演，他们会做帽子，他们会做那些音乐，全部都是一家人的，全部都是会。然后我也是从小我就开始跟我父母一起演出，所以我们也是一家都是一起演木偶戏，所以我来到这边我很感动了，也是有一点接近我就这样子长大了。所以我会去美国了，我跟朋友们说了，这个真的是很好的机会，可以多了解台湾的文化、台湾的木偶艺术。潮州的戏曲文化底子在，且用真济艺术团体有戏秀的好名声。美国团队表示，这回来拜访，唔但了解台湾戏曲的特色，嘛希望分享咖喱戏艺术的文化差异，创造更加符合现代的表演，和传统戏曲代代传落去。记者综合报道。